天地，你我他。感谢咱电视机前观众朋友的收看，再度邀请咱阿阳师。阿阳师每一届的菜，今麦拢愈来愈精致，愈来愈厉害，时间嘛愈来愈对。啊，今日咱的这台阳师重点吼，甲看这面前这几盘。而且你们看这推动不可，这爱八千的。八千的迄个做菜较食会着个啊，哦，已经煮过对吧？对。安怎煮啊？就咱进前几集有拍过嘛，吼，咱就只来按摩，吼，伊个按摩，哇，伊顶去加加料，加一挂香水果香料啊，给按摩，按摩，按摩足久的了，同无按摩点偌钟啊，吼，啊了，来吹好些，安尼尔，安尼尔，安尼尔，嘿，就这么简单，就这么简单，对。然后呢，再来，过来，啊，你今日要做啥物？甲咱这纸牌要做啥物变化？气势峻烈纸牌。菌啥？菌类啦，菇啦。要用用菌类的。啊，你比如讲，啊，我不爱食这個，你要用迄个金针菇，还是生香菇？哦，都可以哈，菌类的都可以。對對對對好，那你今天用的是什么菇？黑珍珠菇。哦、黑珍珠菇。哦。乌丁菇。乌丁菇呢？好赞哦！好。乌丁菇。好，啊，这什么？起司。哇，起司。啊，这什么？诶，胡椒盐。啊，这什么？葱丝，这是什么？洋葱，啊，这是什么？陶板，这是什么？这是纸牌，这是什么？这是沙拉，咱这简单做哈，咱这么个。哎、欸，你足巧的呢，我爱给你问，问来问去，问拢可你袂倒呢。有讲较慢啦，因为哦，多少吃的忘，啊，拢老乱老乱，啊，讲也袂好。其实说真的哈、哦，你算是我当过老师上过最一个啦。水，安尼较袂换人，会记一句话。你这下面我人张香嘛唔换啦，啊！你人换人，张香嘛讲伊就爱你的，真系假的？真的啦，唔咪啊，过伊爱我，我会惊死。为虾米惊死？伊费用伤大，伊拢一百用咧佚佗，我爱骨力趁钱，啊无我会叫倒去。你都有某啊？你介你佚佗虾米关系？人嘛袂开你的钱，你都系安尼戆家咧啦。开你的钱，你开你的钱，你收你认为敢人敢需要开你的钱？我个会开钱，会讲会当开查甫人的钱，加一种人啊。敢某会使开翁的钱呀？咱即马甲泡安呢？哦，即马甲泡安呢？奶油用过去，奶油我加点啊，要加点水，注意一下吼。哦，伊个担心啊，这边加吼。啊，这不用用什么那个调味料的吗？胡椒盐就好了。无啊，即马大概先做安尼，咱即马要搁做起，有下迄个奶油嘛，那个下一个，我看香油也好啊，葱油安尼，可以搁增加伊的香气。啊，即马要甲开起来吼。嘿，甲开起。这就是你板刀的盘啊吼！这即马这做破片的啊！啊，即马加了瓦骨，即马加了，互伊滚开，嗯，互伊滚开，嗯，哦，因为咱排骨有叫好冷气啊，是，啊，你放互滚开，伊加了烧的时阵，咱搁来上料，搁来上汁，啊，然后双管齐下，什么齐下？双管齐下啦，双管齐，哎呦，双管齐下呀！两个做伙啦，双管齐下，相共齐下。嘿，对啦，因为咱无烤箱吼，咱用安尼。啊，双管齐下。嘿，好。啊，未好来卖个烟啦，啊，今嘛小蛋姐好不好？好。好好香哦。赞哦。好了哎。二来。然后再来要做什么动作？来。哦。咱今嘛。水哦。重步骤再把它下去哈，葱再给它，葱辣椒再给它摆上去。哇，这些八千的豆菜开有就对了。嗯。哦。啊了，哈，那个来。这个美乃滋。对，上一些让它中和一下哈。嗯。这个会胖死。哦，不会啦。好，再来。这个叫做。cheese， 会牵丝的哦 ，cheese， 啊这免客气下吼，爱下较济的，唔呀嘞，这小朋友的最爱。咱介绍甲八千九千哦，咱人下较济。啊，怎么这吼？点火，我要不要把火关掉？嗯，不然等一下瓦斯爆炸。没啦，啊没有瓦斯，继续，安尼哦，嘿嘿，
对，咱即马吼双管齐下吼，双管齐下嘿，可以色泽吼比较漂亮一点。啊，即马现在讲唔通关了，因为伊的热度吼可以溶解。哦。啊，咱即马是比较上色，那你跟关系。好，会晓爱金条啊吼。金条。你个吼。哇。不要那硬起来吼。会看戏呢。Oh my god！ 好，咱等下拍片。哎呦，人家你给他看麦啊嘞，就是这种感觉。但是这种东西就是要撑着吃。对啊。说实在哈，这家店里的拍起啊，蛮好吃。真的吗？真的啊，因为这排骨咱有之前有加过吼，用水果来腌过。不是啊，我讲广电的气势啊。烧香啊，因为这么气势足先进，做家店里嘛，搁会拉有戏。不要、好吧，那我们等一下来试试。对。我试看看。啊，当然，等下现场的时阵，我再跟您分享到底好不好吃。对。啊，我未讲白菜，啊，那是只歹食吼。后一摆，咱的这个阿龙生过来的时阵吼，我再跟您讲，我再跟您念，安尼好不好？好。因为讲的不足嘛。啊，好吃的。好吃的鹅肉啊，得鼓励啊，好对不对？啊，好吃来个继续。对，继续研发更好吃的菜色，好不好？我们下次美食天地再见喽，拜拜。谢谢。